大家好，我是老林。现在上山摘那个黄牙果，我们这边呢叫那个野山竹，是黄色那种，都熟的了。现在开始上去，就在我养殖场上去200米，很近。到了。哦，都熟透了，全部都掉下地里了。哇，掉了那么多，都熟了，就是。哎，看，非常的漂亮，这种果子。哇，这棵树能摘的很多哦。像这棵树，今天如果摘完这些熟的，都能摘到300斤了。想吃的就过来我养殖场旁边，山不高，上来就个300米都不到，很方便。哎呦，好多水分呢。继续吃。这种很甜，就是一点点酸。哎呀，你看这样摘，这种果特别爽，看到黄的就摘。哦，金黄金黄的。呢個特別正喎，佢對啊，冇咩好炒呢個。多咗一冷。去年有很多網友說沒吃過，想嘗一下。啊，去年我就寄了一些出去，都爛掉、壞掉了，不能吃，太可惜了。我今年我就看一下，等一下拿到那个冰箱那里，啊，冰了3天，看效果是什么样。到时候用那个冰袋寄看行不行。像这种山竹，我们这边那个山上特别的多，每一棵树都能摘到几百斤。只是有些山是比较高。上来那个树动了，那太熟了，全部掉下去了。有些朋友说，这种山竹比那种泰国山竹好吃，他说。因为太熟了，手都没放到就掉下去了。这有2棵，这个山竹，看起来啊，就是那果子不一样。这棵树呢，那个果子啊，比较有点扁，这一棵呢，就有点圆，不一样。这个那个皮呀、是比较光滑。哦，密密麻麻，你看全是果子。
这种就是野生的果王啊。现在山上的果子啊，这种就是果王的了，这种好吃又大个又多。看这个树摇一下，那个手也是掉下来。哦，好了，一下子就摘那么多，摘得特别快。这种山竹啊，吃完了再上来摘，下期还分一些给人家，自己留一些来用冰箱保存，看能有多久。现在下去，我现在用这个装起来，放冰箱保存，看是什么效果。大概是呢，那个也那个什么事啊？我这边经常就给了个三没事。把几给出来。我记得是一个月的事。一件好贵呀，是一件好贵。现在放到冰箱。那冰箱东西太多了。这些家伙，律师放那么久发霉了，他不吃啊，浪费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，下期再见。